Hello， 大家好，我是卢卡斯。昨天呢，西蒙政府就宣布要取消龙兴高铁的计划。那这项决定呢，就引起了很两极化的反应哈，有人踩也有人赞。那我今天就要来和大家一起分析龙兴高铁背后的利与弊。首先第一点，龙兴高铁实在是太贵了。龙兴高铁在一开始估价的时候是要耗资600亿的，但是到后来根据马哈迪的说法，这个费用呢却上涨到了1100亿左右。和中国高铁的报告对比啊，中国1公里的高铁建设要花8000万，但是龙兴高铁呢1公里却要花2200万，中间的差价几乎是3倍，也就是说龙兴高铁的确是买贵了，不是贪污哦。那第二点，我们来看需求性。其实龙兴高铁的设站地点是很奇怪的，因为他们几乎都不是建立在高需求的市区里。例如在新山，它是建立在伊斯干达特区后，从市中心过去要30分钟；在巴珠巴峡，它是建立在四家亨地区后，开车过去也要20分钟；而在麻坡呢，它则是建立在 Pago， 开车过去也要半个小时。所以基本上龙兴高铁不是建立在高需求的市区内为人民着想的，而是建立在低需求的新地皮上，为发展商啊、房地产商啊以及利益集团的利益而做考量的。那再来，我们来看用户体验好了。从性价比来看，城市土地交通专家吴慕言就表示龙兴高铁的票价会比远途巴士甚至是豪华巴士还肯定来得更贵。而在时间上呢，拿麻坡作为例子，从麻坡去到吉隆坡的车程大概需要1个小时40分钟左右。然而如果你要坐龙兴高铁的话，你就需要先花30分钟去到 Pago 站，提早等候10分钟，去到吉隆坡的路程你需要40分钟，中间要停3站，1站5分钟，总共是15分钟，加总起来也就是1个小时35分钟。恭喜你省到了5分钟。所以在用户体验和性价比上龙兴高铁也是有很大的问题的。不过话说回来，龙兴高铁也不是一无是处的对我而言呢，最大的用处就是从新山连接到新加坡的那一块，因为要往返新楼长堤是非常困难的常常塞车，而且一塞呢就是2-3个小时左右。如果今天有高铁可以来回，只要20分钟就可以抵达的话，那这绝对会是所有马劳的福音最后我们客观的总结龙兴高铁大部分国内的航程基本上是成本高、设站怪、性价比低的，但是呢，小部分往返新马的那一块却是真正有利可图的。但是呢，要解决新马通关其实是有很多替代方案的，例如新建大桥或是统一通关处理，这些都是可以缩减时间的方法。那我们就不需要花1100亿来建造这个龙兴高铁了。最后1100亿是什么概念呢？大家可以想象，大马国立大学的学费每一年是10亿，也就是说1100亿可以为马来西亚提供免费教育100年。那到底哪一者更划算呢？你就自己来决定吧。